小老鼠，你往哪里跑？哈、啊，嘿，看我不抓你！老猫，商量一件事情呗。没得商量，打了我还想跑。小老鼠，这么美的大海，难道你不想去玩吗？啊，好吧，暂时和解，我们去海上玩。猫，你好，我是汤姆猫。你好，我是机器猫。小老鼠，小老鼠，快，这里有人。在哪儿？嗨！哦，又是一只猫。一只猫都躲不过了，又来一只猫，我可怎么办呢？小可爱的小老鼠，它是不会吃你的，它是机器猫。哦，吓死我了，吓死我了！你好，机器猫。你好，小老鼠。啊，海上可真漂亮。嗯，我要进大海里。好多贝壳啊！哇，这里还有小椅子，我要在这里休息一会儿。机器猫，小丸子，你们来了很久了吗？我们也是刚到的，今天我们两个就是故意特意的来海里玩的，是吗？我不是故意来这玩的，我是被那只蠢猫给追过来的，它要吃了我。哼，那你们两个也挺有意思的，一只猫和一只老鼠抓着抓着竟然能玩到一起去，嘿嘿，那还不是我聪明吗？哇，还有游泳圈，一会儿可以去游泳。听说海螺拍上去能听到声音，我来试试。果然有声音，有海风的声音。哦，这些都有吗？老猫，你快来听，海螺里有声音，是吗？来听听。嗯，果然有声音。老猫，要不我们和解吧？以后你不吃我，我们两个一起去旅游。这要看玩的地方怎么样。你看这里多漂亮啊！海里还有大鲨鱼、小船和大船。哇，这大帆船！哇，看还有海星。嗯，是挺漂亮的。那我们和解吧，以后一起去旅游吧。这就对了嘛。那咱哥俩吃饭去啊。但是不许吃老鼠肉。好。吃猫粮。机器猫，小丸子，再见，我们两个要走啦。看，小朋友，猫和老鼠他们两个本来是敌人，遇到了漂亮的风景成了好朋友了。那你们平时有没有和别的小朋友就吵嘴架呀或者是什么呢？我们还是可以一起玩的嘛，小朋友们要互相谦让，各自退让一步，还是好朋友哦。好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